医疗会耶，而且我的案子99%都不在我的选区。那我一直认为说，照顾弱势是我们的一份社会责任。那我是无党派，我不分党派，我是无党无派无人爱哈。那18年来，我长期跟弱势在一起，我办过的个案超过8000件，不够穷还不会来到我这儿。那因为社区医院、地区型的医院，你看哦。假使他没有了，我在这里只能说，对于社区医院，我不能没有你，因为你看偏远乡区的地区，弱势中的更弱势的那一些人，讲独居老人好了，独居老人他一个人，他只会骑脚踏车，他只会走路，他如果他有慢性病怎么办？你认为如果这些小地区型的医院你认为他们有钱可以去坐公车吗？你认为他们有钱可以包计程车吗？你认为他们有那个能力跟体力？可以到大医院去吗？不见得，那只会让弱势的人更弱势。再来，穷人穷就是穷，穷到他可能要他花那么多的精力，然后花那么多的金钱，再到这么长远的地方，可能要30分钟的路程，1个小时的路程，他有办法到吗？这不可能。再来就是说，我很害怕今天的我，为什么今天力挺这件事情？因为我手上有这么多的个案，我现在已经慢慢都每一次都一定有人打电话到服务处说啊，我要来去提高血压的，因为恁看才派人来给我查。我讲啊，恁得不同乡镇啊，你不在我的选区啊，可是你这个心就挂着了，你就去拜托当地的职工，麻烦你下面人社区你属对你办时间改载，再你多一个好不好？这种我们的服务局已经跨距到这种程度了，就在这里，我只能够很深刻的表示。分成医疗真的很重要。再来，一样缴一样的健保费，为什么我们这些弱势者就要受到不公平的待遇，甚至被遗弃、被遗忘？我希望健保局能够正视、注意看看我们这些需要帮忙、真正弱势这些人，他们也是我们的百姓，他们也是我们的人民，他们也是我们一样台湾的同胞。我希望健保局张大你的眼睛，看看这些弱势。我们真的很需要这些社区型的医院，我们不能没有它。在这里，雪茹简单表示，对这次事情严重的正视跟我想这件事情，健保局应该要专程一定要把它处理好，不然我们真的还是会再继续走上这个。拜托政府张开眼睛，看看这些弱势人，看看这些可怜人，请你们务必一定要照顾他。以上，谢谢。谢谢张议员，我们是不是请一下我们那个民众的心声？我们最基层、最在声来听一下，咱就是咱李剧兄的蔡小姐来讲，谢谢。谢谢大家，在此问候大家，大家好。好。我是住在二水彰化县的最南端，阮治水有够可怜的，干咧烧诊所，无急诊室，无复健科，无洗肾科，什么通通没有，只有你感冒那个。简单的药而已，我常常有急诊的啦、车祸的，我都要拜托讲来上来圆融，因为咱圆融张科室总好拢随甲阮处理，服务了总好。阮拢有一个隐忧，阮治水边边咧拿健保费，阮是安怎？阮就爱搁40分钟，如果圆融、延期、延伸，如果遮人拢无去的时阵，阮爱去到台中，足可怜2外钟。老伙仔若破病，囝就爱请假，请假就爱请假2天，挂号，搁带去看，搁转来，不但车资，囡仔搁无通趁钱，老伙仔医疗搁得不到妥善的照顾，阮拢总足烦恼讲，如果这区域医院、社区医院若无去，阮治水乡的老人唔知要安怎才好。生病袂干的老人，少年的嘛会，所以我一直认为讲，咱政府不定通电视嘛咧广告啦，照顾偏远地区啦，照顾艰苦人。其实我听起来，我说觉得是废话，没有实际照顾到。阮大概若破病，阮就爱坐车40分钟。你像我今天吼，我明仔来挂肝脏的，我就爱请假。无法度啊，因为真远啊，我一定要请1天的假，不然没有办法。1天的假，你看我1天没有领到工资啊，我的健保会跟大家一样，所以常常在说交通方便，对我们偏远地区根本是非常的不方便。
阮二水乡亲拢一直烦恼，讲真正区域医院、社区医院若无，我毋知要安怎。尤其这些社区医院常常拢来阮二水乡的社区，甲阮老人做防疫的、做老人流感疫苗的，他们都免费过来的哦，拢做义务的哦。所以我一直是讲，这社区医院对这个社区、这对这个村、这庄脚照顾遮济，是安怎？你政府单位健保局你无干想到这个问题，要哪好袂使互区域医院甲社区医院无去？这是阮做庄脚人的引诱，则拜托政府单位会当共重视这个问题。谢谢，谢谢。多谢咱，多谢咱蔡小姐点出咱基层、上基层的民众的需求吼。我想医疗层级是各个层级都很重要，都有它的功能性存在的，包括诊所，包括地区社区医院，包括区医院，包括医学中心，这个缺一不可。所以我想，是不是请我们那个先从秀传开始吧？秀传院的急诊部的黄部长，大家说明一下在医院的一些的观感，谢谢。我向来是非常主张我们要建设地区甚至诊所就偏远，就不是只有偏远啦，因为每个地方的那个分级治疗是非常非常重要。为什么非常重要？因为90%以上的疾病说实在，我们的诊所就可以解决了，不用一层一层一直转，耽误病人病情到后来呢，小病变中病变大病除了让很多，其实现在很多医学中心我们在看到什么？医学中心赚大钱，赚到翻它下面的医务人员呢？被打的有啦，然后心肌梗塞啦、中风的啦，累死的一大堆啦，那其实很多病，其实在地区，我们地区就像我们地方的角头庙是一个守护神，其实这个医生对当地的病情很了解，他来你阿公是什么病，你的家属是什么病，一清二楚，很快就可以抓到这个重点去做治疗，不用做额外不需要浪费很多检查经验，那实际上来讲，这个一直不重视这个偏医疗，但制度上是最重要的原因因为一个病人从地区到医学中心，我们都知道这个给付差了多少，从1000块不到了几万块，这个等，当然现在制度这样设计，所以我们所谓医疗经济学就会扭曲它，我们说实在，财团有所谓医疗经济学，扭曲它变什么？财团可以借由中间有制度的设计。赚很多不应该赚的钱，那我觉得这个我想我们医师公会今天办这个是非常有意义，怎么样是落实我们诊所医疗，落实我们地区医院，我想这个是下一个20年我们健保的重点，谢谢。谢谢黄部长，我想希望在10年、5年、20年，民众实在无感了，辛苦了。那请咱提张基炎这个公关部的部长这个谢清水谢主任谢部长各位长官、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那我们医疗制度、医疗系统的建制，那包括从医学中心，那我们的区域医院、地区医院跟诊所，我想各自有它的任务在。那医学中心的任务最重要的，就像刚刚我们的张秘书长有提到的，那其实它是要处理急重症，那包括它还要有肩负教学还有研究的这个责任。那健保法虽然已经有了说，那我们要转诊制度，可是迟迟一直没有落实，所以造成的状况就像刚刚提到的，我们的大医院的话，那是人满为患。那人满为患之下，来我们医院的患者，我们又不能跟他排拒掉。那相对的，其实这样子的话，就丧失了当初我们要有这些医疗分级的本意。那包括说，那我们可能在医疗上面，我们提供的可能相对就没有那么的完善。那再来的话，我们的那个医疗的也会形成浪费，那民众可能他得到的服务，可能他会觉得说，为什么我要在这边等那么久？他的权益相对的其实也是受到了影响。那所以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10年前其实就有一次，那医界整个大发生是在10年前可是10年过去了那它的惨况就像刚刚秘书长提到的，那个加速的话。大家可以看到，地区医院、区域医院，那在一些不正常的制度，那没有完全落实，包括给付方面，那没有办法生存下去。那相对的，我们医学中心的责任 loading 也是越来越大。虽然上个礼拜大家有看到说，可能公布几家医学中心，那他可能说本赚了多少钱等等，可是你细细再去看的话，他真正医疗本业他赚钱的有多少？
居然我们有一些医院是要靠其他的业外收入，我想这在医疗的分级上面来讲，这是畸形的，这是不对的，这不是百姓之福。好，那我们常常自豪说，那我们的健保制度是全世界我们是相当自豪的。好，那这些我想是大家，包括诊所、包括地区医院、包括区医院、医学中心，甚至是我们的民众，是付出极大的代价才会得到这样子的美名。所以大家这样子齐心的努力，不管是哪个党派执政，我想我们这些在第一线的医疗人员都是值得执政单位，那执政政府他对我们的疼惜。那有对我们好好的疼惜的话，我想民众才能够得到更好的照顾。所以，我们虽然是医学中心，好像大家看起来说是赚很多钱的医院，那可是我们也是支持我们的彰化的医师公会，那包括全联会的决议，就是我们的主张就是要落实转诊啊，然后分级医疗啊，这一定要落实。那再来的话，该有的点数就不应该再打折。好，这样子，不管是医学中心、区域医院、地区医院跟诊所，都能够得到他应该有的尊严，他能够支持下去，这才是百姓的福气。谢谢。谢谢医学中心区医院的对我们的这个口号的支持了哈。那我们现在刚好是从选举期间，每个候选人都非常的优秀，我们都希望他们都高票当选。我们是不是请我们在座的我们的候选人来呼应到我们这些的诉求？谢谢。我们现在请先让这个立委参选的张耀仁张医师，张医师满分满张基的急诊科的医师哦，请我们张立委来简短说明那个公益的情况，谢谢。好，理事长，然后院长，各位前辈，各位前辈，大家好。那我是民国党的立委候选人张浩源，然后本身也是彰化基督教医院急诊科的急诊室医师，然后在彰基5年多时间，然后包含彰医体系，包含各个分院，比方我自己感受很深啊，就那种因为这个过度的涌塞在大医院、医学中心，造成说民众就业不便，然后造成偏乡医疗缺乏。包含像20年基督教医院、鹿港基督教医院、北斗卓医院，其实这些只要有彰基体分院地方，我都去上过，所以我感受到医学中心跟地区医院，它整个医疗资源的缺乏。那我也在整个在跑行的过程中，听到很多乡亲啊，好像分园乡，他们的医疗救护资源非常少，所以那边包含要送急诊要干嘛，救护车都是不够，更不用讲医疗资源。那像刚刚讲2水，很多病人